你好，我是景儿。前期特别推荐的茼蒿菜已经尖苗采收了好几次，最后剩下十来颗，打尖让它不断长出分支就行，可以不停的采收。一段时间长大后，每片叶子上都会长出新芽，这一颗还没掐过尖，它就自己长了很多分支。看这颗，两旁长了小分支，中间大的就可以采摘了。剪了大的，旁边的小分支很快又会长大。剪的时候如果剪高一点，下面留的叶子越多，长出来的分支就越多。但因为我不想它长出太多的分支而营养供应不上，所以就选择剪低一点，让营养好好供应两边的分支。看，每叶上都有新芽，真的太能长了。如果不剪的话，每个芽都能长成一颗新的。看这一颗，都长成一堆了。把中间大的采了，采了以后再追点肥，很快又长起来，不停地长出分支，一直吃到春天是没问题的。看，才几颗就剪了一把了，太好种了，赶快种起来吧。